大家好，我是刘维珍医师。现在正值春季，很多妈妈会担心全家大小的这个健康安全的问题。其实啊，我们只要抵抗力强，就不怕外界的这个病菌攻击哦。《黄帝内经》有提到，正气存内，邪不可干，邪之所凑，其气必虚。也就是说，你的抵抗力强了，你就不怕外界这些病毒啊、细菌的入侵。但是一旦入侵，就表示这个脏器已经虚了，我们就要加强补强。很多家长都会选购益生菌来让全家大小增加抵抗力。今天我们就要从中医的观点来跟大家分享益生菌以及抵抗力的关系。这次的疫情跟肺有十足的关系，中医说肺为交脏，也就是说它非常容易被感染，而肺跟肠道是互为表里的。我们中医提到这个脏器不是单一的器官，而是一整个整体的系统，也就是说肺跟肠道是互相依存的，也可以互相转化运用。所以依照中医的理论，你想要强健你的肺部，除了直接提升你肺部的防御，也可以选择保健肠道来作为免疫力的提升。讲到肠道保健，首选一定是益生菌、乳酸菌。既然本次爆发的这个疫情是由动物身上所引发的，那么植物来源的益生菌就会适合许多。什么是植物源乳酸菌呢？一般市面上多半都是动物源的乳酸菌，而植物源乳酸菌呢，它就是由这些发酵的蔬菜水果当中所提炼萃取出来的，我们就称之为植物源乳酸菌。这个概念呢，最早是由东京农业大学冈田早苗教授所提出来的。因为植物环境充满高浓度的这个植物灭菌物质，比如说像单宁酸啊、植物碱这些因素啊，导致我们植物源的乳酸菌必须在艰困的环境中生存。因此植物源乳酸菌对于环境的适应能力是比较佳的，对于这个胃酸啊或是肠的消化液啊，它的耐受性也会比较高，因此可以刺激这个免疫的效果。所以这个植物源乳酸菌在日本早就已经掀起一波热潮。在台湾，目前嘉南药理大学的创新育成中心有研发出了一款专利的 BO040 植物源乳酸菌，是针对可以活化我们的巨噬细胞以及提升我们的巨噬细胞的能量代谢。巨噬细胞在免疫调节以及这个防御能力方面有重要的作用，只要能补充可以活化我们的巨噬细胞的这个植物源乳酸菌，就可以增强我们的免疫力，抵抗外界的这个环境的干扰，就像你戴了隐形口罩一样，可以完美的保护你上呼吸道的健康。这几年西方的预防医学以及自然疗法是非常盛行的，中医里面的内经素问篇有提到，上医治未病，不治已病，这跟西方的预防医学就不谋而合了。最后在这边祝大家能够平安顺利健康的度过此次的疫情。